差不多了，就这两天就可以，也就是这两天啊。对的，有家人们可以点点赞，点点关注，关注好我们，也就是这两天给咱们开源啊，所以咱们赶紧关注一下。福袋还有两分钟，抓紧时间参与福袋哈，因为主播没有拿手机，也看不到公屏，你们回答一下公屏。然后我再口水都流下来了，是的。苹果汁水也流下来了。是的，我的口水也要流下来了。这个拿出来榨汁的话老好了。对的。有没有喜欢喝苹果汁的？有啊。喜欢喝苹果汁的，我的天哪，你根本就不敢想拿这个去榨汁，有多爽！来，再给大家啃一口。哎呀。你是不是想吃苹果了？在树上不甜包脆包新鲜的，好嘛？太我们就不讲太细了，但是足够有保证。然后有喜欢的家人们可以先关注好我们，因为我们是过两天会家人们开啊，因为是这两天天气特别冷，而且我们采的摘的时间不是很，对的。哎呀，产出果子。哇，这果子真大呀！对的，福袋还有最后一分钟就要开了，家人们抓紧时间。然后大家的话呢，果子的话呢，它肉是非常多的，皮儿是非常薄 的。然后我吃的话呢，大家是感受不到有多少汁水的。来，我弟过来，在树上现场剥一个汁，直接这样子。来吧，我来。在树上给大家们剥，都留下来了，真的是。对，关键是我感觉我没有拿多少果肉。你看一下有多少，哇，就这么点儿，没有多少果肉的，你这样子摊开给大家看，对，就这么点果肉，他剥了那么多汁，对，我的天哪，再给家人们剥一下，对的，汁水特别，哎呦，摘下来了，被摘下来了，来，家人们，左上角福袋还有最后20多秒就开了啊，哇，想吃的扣一哈，是的，大门有没有想吃的？小一飘起来。想吃的小一小一飘起来，然后这两天的话呢，想吃的想尝鲜的，进入咱们的粉粉群，粉粉群里面随机揪人哈。而且大家看到没有，这里面是黄染，我们是黄染的，黄染的它的就是它的糖分沉淀在里面，对，是的。然后福袋给家人们开了，不要着急离开，然后再给家人们发个福袋哈，抓紧时间啊，参与，咱们左上角福袋又给家人们发了一波哈，左上角福袋还给家人们发了一波，抓紧时间参与。我们之前有测过咱们苹果的糖分啊，之前。一周多前吧，应该是11、12，现在应该是13、14，差不多。对的。好冷啊，我要回去坐会儿。嗯。哎呀，好冷啊！是的，可冷了。这两天主要是风太大了，是的，上山都不太好上。我们上来，我们得估计得搞，得整整。对。是的，既然太阳下去了，等会儿可更冷了。想吃的可以等两天。是的。是的，因为这两天天气不是特别好，对，很快。对的，听说明后天好像还是要下雨啊。对，对的，应该是这两天的雨下完，然后就可以摘了。嗯，对的，要等它雨下完差不多。老舅说，因为山上不太好上，这边过来，我们这上来的时候都是泥巴路，对，不太好弄。就苹果地里面都是，现在都是泥。对的，所以说不太好弄，要等它雨季过了之后才弄。哎，毛不易的我还是会一点点的。哎呀，是吧？变得很有钱。点2.3吧。你这个就说上我的梦想了，我感觉我可以去学一下。我听过他这首歌。点赞点到2.3，点点赞啊！对的，点到2.3，再来个小才艺啊！是的，家里面有喜欢的点点赞，点点关注啊，可以关注好我们哦，因为我们是自家的果园，因为是这两天第一茬的已经摘完了，要等第二茬。第二茬的话是。要明天后天嘛，好像是雨季差不多，雨季差不多过去之后咱们才能摘啊，所以说家人们可以先关注好我们啊，有喜欢家人们可以点点赞啊。对，我们是在七霞哈，七霞，对的，哎呀，主要是今天也很冷啊，刚才姐都穿2层棉袄，裹得动都不带动的，之前还能给家人们活跃活跃，冷的已经不想说话了，今天。哎，今天上不了啊，因为今天还没有现摘啊，还没有熟啊，还没有熟，对的，没有熟啊，对的，要等过两天，过两天跟家人们说啊，快啊，是的，开园的时候会跟家人们说的啊，对的，会和之前一样会拍个小视频啊，对，我们比你们还着急呢，对的，果子赶紧熟，拍个，到时候会拍个小视频跟家人们说的，所以先关注好我们，记得。不然你下回能找不着我，已经2.3万个赞了，差不多就在霜降前后，霜降前后基本就是可以摘了。对的，已经2.3万了，家人们有这么快啊？对啊，已经到了，已经准备了。这个我只听过呀，大家可以一起，如果可以就当听歌。变得有钱了。如果有一天我变得很有钱，看来你还是会的呀。我变有钱。参加比赛的时候那个歌是吧？对，对的。今天
来满足一下这个刚刚那个啊叫十三月姐姐，十三月姐姐。对，谢谢姐的关注哈。对的，感谢家人们的支持啊，感谢家人们的喜欢。是的。哦，你们会不会、啊嗯、一起吧？不是很会、啊、都可以。嗯嗯。参与福袋啊，姐姐们。是的，左上角福袋还有六分多钟就要开了，有喜欢家人们记得关注好我们哦。变得很有钱，我的第一选择不是去环游世界，躺在世界上最大最软的沙发里，吃了就是闲着再吃，先过一年。嗯。如果有一天我变得很有钱。哦把所有人都留在我身边，有钱每天快快乐乐吃吃喝喝聊聊天，不用担心关于明天和离别。摇起来、变有钱，我变有钱，家人们每日每夜的浪费时间，变有钱，我变有钱。你喜欢家人们可以点点赞点点关注啊，卖艺不易啊，姐姐们，卖艺不易啊，而且是天寒地冻的，这个是的，主要是太阳一下去可冷了，嘎嘎冷，今天是的，这风吹的嘴都快张不开了，姐姐们。嗯，如果有一天我变得很有钱，我会卖下所有难得一见的笑脸，让所有可怜的孩子不再胆怯，所有邪恶的人不再掌握话语权。如果有一天我变得很有钱，我会想尽一切办法不笑脸，不是为了人类，是吧，你们那边也降温了，是的，我们这边可冷了，我们这两天好像十度差不多了，十度多一点，十度左右，主要是在山上，山上风吹的会更冷一些。多少人没日没夜的浪费时间，我变有钱，我变有钱。有喜欢的家人们可以点点赞点点关注，关注好我们不会忘记我们。回家播吧，外面太冷了。是的，给家人们播完就得回去了，好好可太冷了。走抬走，行，好嘛，有钱，行，抬走了。哎呀，是的，有喜欢的家人们可以点点赞点点关注，关注好我们。我们左上角福袋还有四分多钟就要开了，家人们赶紧没参与的参与一下。对，我们今天是来跟姐姐玩，跟哥哥姐玩一玩，聊聊天哈。对的，看看我们家果园儿，嗯，今天是这样的。是的，对，主要是给你家们感受一下我们家的果园啊，因为我们家都是我们自家果园，所以到时候会陪伴成长啊。是的，嗯、好嘛。有喜欢咱们先点点好关注，关注好我们，不然到时候可能会找不到我们、啊。对，哥哥姐们没有点关注，可以点点小关注哈。对的。是的，嗯，要说起来，可能还有些家人们还不认识我们啊。因为我们是自是在山东烟台栖霞的自家果园里边。对的，因为昨天我们是在那个室内播的，很多家人们想看咱们家果园。对的，我们就出来迎着寒风，迎着烈日啊。对，因为确实但是没有烈日啊，虽然是大风。烈日现在已经是落山了，现在。对，好，瑞平前面穿的少，右边该理发，后边没睡醒，说你没睡醒。瑞平啊，谁？瑞平，我理发。这是谁？我看。呵呵，记住你了，记住你了，记住你了，瑞平。在后面的没睡醒，有前面穿的少，右边该理发。精辟啊！精辟啊！精辟啊！精辟、啊！对的。把我们照片啊，截图吗？是的。好嘛，那我们要注意一下表情管理了哈。对的，家人们有喜欢的可以关注好我们，可以再加我们的粉粉群啊。是的，没有什么直播技巧，全靠真心啊。对的，全是真实啊，家人们。对，真心。对。是的，真因为我们那句话怎么说，真诚才是必杀技。哎呀，对，直接上必杀技。所以我们的粉丝们也都是很真诚的人。嗯，是的，有喜欢家人可以赶好关注我们。在蓬莱，哎，好嘛，对，蓬莱苹果篮子也挺多的，对，咱很近，挺近的，挺近的，嗯、挺近很近。Yes。是吧，有喜欢咱们可以先关注好我们，因为准备是过两天到时候开园的时候，到时候也要有一部分也要去上市场的。我们在那个碧国市场。嗯，对的，我们可能不在一个地方啊。碧国。对的，我们大多是在碧国那边，所以说咱们可以有喜欢关注好关注好我们。对的，不过到大部分是老旧区，因为我们基本上起不了那么早。对。还要对。开个车。对，要拿个电三轮车。所以家人们要赶紧关注好我们哦，不然我怕你后面你找不到我们了。对的，包甜的，甜的。对呀，要说甜，为什么甜呢？因为咱们这里啊是北纬37度。真的，你这个别人，你不怪别人说你这个头发没理，你这样看真像一个小女孩啊。好嘛，
确实有点像哈。它就像甜的像初恋。好嘛。初恋有咱们苹果甜吗？可恶，那必然是没有的。还两分钟福袋哦、嗯，是的，左上角还有一分多钟，一分多钟福袋就开了，没关注的赶紧关注好我们，参与一下我们闹福袋。真的，好多人说你像林俊杰、啊，有点像，哎，确实哈。周杰伦一会儿林俊杰，还有一会儿汪苏泷的，可恶，明星脸了，大众脸是这样的，大众脸就是这样的，好看的人都是相似的哈。好嘛，家人真会说话。家人真会说。